那刚刚提到的睡眠呼吸综合症的成因，就是我们在睡觉的时候，这个呼吸道其实是在舌头的下方。那平躺的时候呢，舌头其实会松弛。那如果是肥胖的话呢，会原本就狭窄了，再加上松弛，就整个会堵住。那造成我们呼吸道被堵住之后就没有办法呼吸。那没有办法呼吸，刚刚提到的是平均30秒，那长一点60秒，最长1分半，不是，是2分半。我有看过的患者，有测量到的。那这样呢，他会经历一段时间的缺氧。我们正常憋到30秒，都已经憋到10秒、20秒都受不了。那多出来的时间呢，就是身体在默默承受这些压力的额外的时间。那只要睡得越久，承受越多，身体受到的影响就越大。短期可能你本钱还够，日积月累，随着年纪，那一些共病症也好，对健康的影响也好，就会慢慢出现。